存无几天就要过年啊，家家户户拢会大摒扫。环境部也呼吁讲，整理出来垃圾唔通乌白蛋，爱甲讲这会当回收的一个危险的物品捡出来，另外交互这清洁人员。安尼是唔但会当保护清洁人员的安全，也会当甲这废弃物循环再利用。做伙甲回收做好，免惊互人看无。这首歌是环境部出的资源回收歌。 希望透过歌曲，让大家了解做好资源回收的重要性。第一，爱确实分类；第二，危险的回收物一定要捡出来。另外，交互清洁人员，亲像家属管和行动电源等等。啊，若清洁队收来的回收物，有会经过修理，阁会当继续用，延长物件的寿命。工厂的资源再生以及再利用，但是这一场的旅程可不可以顺利抵达终点，就要看大家在 里面家里的第一步源头分类有没有做得好？如果第一步分类错了，这场旅行很可能就会迷路，这是非常可惜的一件事情。很多民众还是会把那个打火机以为用完啦，或者是它的头已经掉了，他就会直接丢在垃圾袋里面，然后丢垃圾车。可是这样子，我们曾经发生过就是垃圾车有冒烟的事件，那我们捞出来才发现那个是小小的打火机，所以我们就想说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民众把那个打火机还有那个高压罐、行动电源 单独装袋子，然后交给我们的那个资源回收车的人员。这阵啊，过年大摒扫，粪扫量、回收量拢在增加。清洁人员表示，喷的量嘛有增加，提醒民众在处理喷的时阵，爱把水离好干，倒好清气，才袂占喷桶的空间。大家都含的水量的话，大概就可能走完一个社区，那一桶就满了。所以如果可以的话，就是请民众帮我们，就是水尽量沥干，只剩渣，然后丢进来的话，就可以更多人去使用那个厨余桶。 环境部表示，过年日要到啊，家家户户拢会家厝来摒扫。若是将废弃物做好回收，这个物件就会当循环利用。毋但对源头减少粪扫量，也等于是落实净零饮食。记者陈心东、王志光台北报道。